为什么站在一旁吞吐，刚刚开场不要着急到先结束，说话要说清楚，像我说的一样清楚，跟着我来反复，清晰流畅还带一点口才，举手投足前辈努力成才，别让发音奇怪，别人都太难猜，听你说完还要问你 what the real why， 仰天长啸中了激烈，羞涩秋风换了人间，昨日三十功名却与足男儿虚度无车数，关关雎鸠在河之洲，燕子会是圆满心楼，这剪不断的雨还让人心里愁，变是一百滋味在心头，看晚山红遍，跟着我练字间强颜，冰上如炬不一起少年，轻叹叹风烟，朗朗书声洒在窗前，谁家的诗篇传颂了千年，不知道是不是有演唱会呢？他更不知道，透露一点点。大奶牛为什么没有国？大金鱼到底有几只脚？长江是长江，黄河不是黄河。先生怎么又在发火？别再打我。